大家好，我是 PhD Vlog。那么今天呢，我就把之前的程序呢好好的完善了一下，现在这个程序呢就有更好的执行速度，并且执行出来的东西呢也更加准确一点。那么我们看一看我到底完善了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吧。首先第一件事呢，还是就是我们这个程序它还是同样的这个执行方式，只是我把这个地方的 voice 改成了 video，就是相当于这样的话就是更正确一点了。因为我这个地方是在剪切 video 做 video 的一个 render，所以我把这个地方修改了一下。那么这个程序现在已经基本上都完全完善了。那之后我可能会把这个程序传到我的 GitHub 上去，然后会把 GitHub 链接放在这个视频的下面，然后大家就可以去下载这个程序了。那么这就是这个两步，第一步是先去找到，就是说这个视频中的声音在什么地方，对吧？那么就是把没有声音的那些空白都给它卡掉。这样的话呢，这个视频就变得，然后再之后再重新渲染这个视频，那相当于就把这个视频变得非常的紧凑，中间所有的这种没有说话的地方，它就都给它切掉了，然后这样会让观众听起来就是有那种抖音的感觉，它会就会 TikTok 的那种感觉，就是他说话的时候中间是没有空白的。那么就是我通过一个自动化的方法去做到，它不用手动的去切，手动切的话还是蛮累的，而且对于我来说没有时间去做这个事情，而且我一个视频可能有10分钟的样子，那么我要是手动切的话，那个需要找我很长的时间，对吧？所以这个程序是非常非常方便的。那么我们就来说一说我到底改了什么样的一个地方吧。首先第一件事呢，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说之前的时候呢，我是 enumerate， 每次都是 enumerate， 就是说之前是 enumerate 一下这个 audio， 就是把这个音频整个的给它按照这个一段一段的切分，这是0.1秒嘛，这是按照每0.1秒去进行一个切分，然后之后去计算它的平均值啊，还有什么东西。那么这样的话有点就是你知道吧，它算了2次嘛，它算了2次的话就会花很多时间，所以说呢，我就是没有再去算2次，就相当于是只算了1次，然后把结果保存下来，然后这样把结果再传到第2个里面去，这样的话我就可以节省一些计算量。好的，那我们就来看其他的部分的一个修改。那么你会看到，就是说在第一次跑 main list 的时候，因为我这2个都叫 main list，都是叫 main list，就是去求它的这个每一段的这个平均值是多少。那么第一段 main list 呢，它算了4秒钟的时间。那第2个 main list 呢，它算了一个就没有时间了，因为它相当于就是第一次重复。那么你说这个地方就节省了4秒钟，有没有意义去这样做一个更改呢？其实还是有点意义的，因为当你因为我一般是这样的，它这2个 main list 执行完了之后，然后我就可以不用管它了，就是我已经确定了基本上没有问题，它开始保存那个图片，我就看一下它最后保存的那个图片是什么样子，然后我就知道这个程序执行的到底是正确还是不正确的。所以说最开始的这10秒钟我得等着它，对吧？然后这个视频比较短，这个视频才222段，如果要是我做一个比较长的视频，比如说有20分钟或者30分钟的视频的话，我可能在这个地方需要等上至少20分钟的时间，至少需要等上，比如说20秒的时间，或者等上30秒的时间。那么如果等上20秒、30秒的时间的话，我就没法去干我自己的事情了。那这样的话，这个程序只用1万的时间的话，我就可以快速的去干我自己想干的事情。然后呢，这个地方呢，我把它的段也给它切得更加的，就是不要那么稀碎，因为以前的话，你看切386段的话是比较稀碎的，你可能切得更多段，以前可能切500段、1000段，我改了改它里面的一些数值，让它切得不那么稀碎。那这样的话呢，渲染的时候后面就会变得非常快，然后这样内存的占用呢也会变得比较小一点啊。那这就是这个程序所有的进度条的这个样子，这个都是用 TQDM 写出来的。那么前面也是有2个进度条，然后 Clips 这个地方呢还有一个进度条，就是告诉你就是说这个222段是怎么拼起来大概花多长时间，大概花了1分钟的时间。所以这个段数越多呢，它的时间呢其实就越久。然后呢，后面就是它先渲染它这个音频，然后渲染完音频之后，它去渲染它的这个视频，所以说它是这样的一个流程。然后呢，在我这个里面呢，把 merge 的部分呢也稍微的改了一下，就是改的效率更高了一点。同时呢，它这个地方的这个 duration threshold 加上那个114，这样的话就可以让这每次的这个值呢，它都是怎么说呢？就是它切得太稀碎的时候，它会自动的把这个太稀碎的部分给它排除掉。当然，这个地方你还可以加上2乘以或者3乘以，这样的话就可以避免它在一些就是因为他说话的时候，在尾音的那个部分，它有的时候是这一段在 threshold 里面，那一段它就不在 threshold 里面了。然后它就是这样去间隔的这样去切，那这样去切的话，就会造成计算资源的浪费。那如果你要乘以2或者乘以3的话，那么这个地方它就怎么说呢？它的这个容忍能力就提高了一些。它容忍能力提高了一些之后，这个尾音可能整个被包进来，或者整个被切掉了。那么这样的话就不会切得那么的碎了，所以这样的话就会对这个程序的效率产生一个好的影响。
那么这就是我上一个视频，就是我来讲第一个视频神器的这个视频里面的时候，我把这个视频用这个程序来切了一下，然后你看到上面红色的部分呢，就是被切掉的部分，然后下面蓝色部分就是保留的部分。那么只有蓝色部分是有意义的，你看红色部分有些线在底下蓝色是没有对应的，这个线就是被吞掉了。那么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蓝色部分呢是增加了一些这个阈值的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说它被切得太碎的地方呢就会被吞掉啊。那么这样的话就可以保证这个视频在渲染的时候速度会变得更快一点。那么一个10分钟的视频，我可能只需要渲染3分钟，20分钟的视频只需要渲染4-5分钟就能算完。当然这是在我的这个比较老的显卡上面，如果要是显卡比较新的话，应该速度会更快一点。这个是2070 Super， 所以仅供一个参考，它可能相当于是一个3060这样的一个计算能力吧。那么和现在的新显卡是没法比较的。那么在最后这个部分呢，我也进行了一点更改。首先第一件事呢是使用了英伟达的这个 H264 的这个编码，然后呢我重新去装了一下 FFmpeg 这个库，所以说现在这个英伟达的编码器呢是可以用的，所以这个视频渲染出来的时候速度是非常非常快的。那之前的时候我是没有成功的装上 FFmpeg， 所以说如果你要是出现了任何编码器的问题，就是它底下会用红字给你报错的话，那么它不会错，它会把它重新从 GPU 上面转换到 CPU 上面去进行计算，那么你的速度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慢。那么当你发现你速度变得非常非常慢的时候，你就去问一下 ChatGPT， 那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它会告诉你可能是这个 MoviePy 这个地方出现了问题，或者是 FFmpeg 出现了问题，你就可能需要去装一个对应新版本的这样一个驱动啊，或者是对应新版本的这样的一个库啊，才能够去把这个问题比较好的解决。另外一个事儿就是我加了一个所有的线程，也就是说这个 CPU 呢，我的 CPU 一共是8个核心，当然它的核心不是非常多了，所以说虽然它不是很多的核心，但它如果是多个核心一起运作的话，它的效果还是不错的。所以说我这个地方就是相当于就是把所有的核心都给它用上，这样的话它就会有一个更快的一个效果。那么这个视频呢就讲到这里了，这就是我对这个东西的进行的一个改进。那么之后呢，我会把这个东西传到我的 GitHub 上去，那大家就可以去免费的下载我写的这样的一个程序了。那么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